二话不多说，成龙大哥，请上来。原来啊，就是来到万一嘛，心里惊惊嘛，应该拢安尼，啊，今嘛无卖蛋的套在上面怎么办？所以这是人之常情。对，我们刚才讲的是心里面呀，技术面啊，我们现在来讲一讲基本面。为什么现在大家到了高会怕？第一个，你是不是一直在听经济衰退？头就刚我们中经院洪博士讲了很多啦，对不对？哦，各个专家你会发现，现在讲经济衰退比较多，因为实际上的数字也是这样啊。大家降息不就经济不好吗？美国呢是好中透弱，其他国家是烂上加烂，对吧？哈，所以你就感觉就是你一直在听这个，对。可是股票上也没什么跌啊。对呀，妙了。对啊，那我怎么可能？我天天耳朵在听经济衰退，然后还大买股票，这违反人性。违反人性。哦，对，所以这一点为什么你会卖？干脆先卖再说。对，好，第二个啊，那个中美贸易战就真的是谈打。对。连川普哈在联合国讲一套啊，记者会又可以讲一套。对呀。哦，好厉害，翻来翻去，对吧？对啊，所以你到底要怎么琢磨？所以我跟你讲，现在网友说啊，每次看到川普的对话啊，对，只有3个字：见鬼啦！见鬼，对。我刚才跟炫哥在聊天啊，炫哥说现在很难捉摸啊。对啊，这个讯息来去，多空。川普同一个人，昨天跟今天可以黑白就翻脸了。对，那你说这个地方，你说要怎么抱着赚大波段，不太敢，对吧？哈。第三个，中东问题未解，对不对？伊朗的状况怎么样？不知道啊。香港反送中，哇，这个礼拜天929大串联，对呀，到底会怎么样？不知道啊，很多东西都不知道，那你怎么敢大买股票？怎么敢追高？好，再来呢，最好的方式就是我们把利多出尽的股票把它出掉。嗨，对不对？卖高，底部起涨的股票我们买进，这样是不是就比较好一点？对不对？它都已经在地板上了，再怎么跌，也就顶多1楼掉到1楼，也不会怎么样。但是我跟大家讲啊，成龙大哥待会儿教你要听仔细，卖不是乱卖，买也不是只要低就可以买哦，有条件的。对，那什么条件呢？好，我们来讲清楚啊。下一个，什么叫做转空的3个条件？高档转空要卖的。好，第一个连续利多，一个利多还没有用，要连续利多啊，在报纸上就常看到啊，大家都在讲啊，这个您听到耳朵快长茧了，反正您讲到这个产业呢就是好，就是非常好，对不对？好，这就是连续利多，已经把你洗脑洗到很赞了。既然那么好，就不会有人想卖啊。对呀。如果你还会看到大量，还不就奇怪？对，这也见鬼了，没人想卖啊！既然你还卖得掉，对，而且还常常看到，对不对？那是不是就有人在偷卖？对，代表有人在偷卖，因为你都觉得股票很好了，你就想买都来不及了，你怎么可能还会看到大量？对，你怎么还会有成交？有成交就代表有买有卖嘛？对，你在高档买得到，是有人卖给你的。对，好，再来呢？奇怪，买半天竟然大长黑！天哪，我的妈呀！对不对？连续利多，屡见大量，结果呢还真的被 K 下来了。哇！那就代表这真的这个地方就非常要小心了。所以我确认一下，1、2、3有步骤，3个并成，然后就转空。对，就转空了。好，我们来举一些股票为例子，比如这3档，稳懋、金居、双红，稍微看一下了啊。好，我们来看稳懋啊。譬如说这个行情，稳懋的利多不用我讲了。一堆啦哈，瑞涵都可以念了5、6个，对不对？反正5G，对不对 ？PA 哈，非常赞哈。然后再我们来看大量，哎呦，爆大量，长红棒，对，有没有？然后呢就没了，对啊。然后最近反而你时间在拉长，你最近看到不是红棒，你看最近看到都好，对，好，你看黑棒，对呀，黑棒。观众朋友，你买在这个地方好的不得了，你买得到。爆大量，谁卖给你的？请想一想。而且在技术线型上啊，对呀，这一根长红棒带量突破，这是不是一个底部区？颈线，你理论上来讲就要飞啦。哎呀，怎么反而这样子嘞？而且连续黑 K 棒而且你把它清掉哦。48种 K 棒形态，成龙大哥也教过了哦。这 K 棒竟然高点没过，低点有破，就不对劲了。对，你再把那个 K 棒组合再去复习一下。对呀，YouTube 都找得到。OK， 所以你就知道这种东西就不对了。好，所以我们简单拿1、2档股票来做检查。第二档看一下双红啊。好，双红。金居也好，金居。我们看双红好了，因为金居最近常常有人讲双红。好，那双红，双红也是一样啊。双红就散热嘛，你会发现突然什么东西都要散热。其实本来就什么东西都要散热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它只要再给你加个5G，哇，5G 也要散热，哇，5G 未来有多好，对不对？所以散热也是5G，然后呢？都爆大量，哎呦，然后开始出现什么黑，
长黑，而且这个叫什么多这个空头吞噬啊，哎呀，对不对？有没有阴包阳啊？对啊，好，在这么多利多下，这么长黑下去以后，哇，就上不去，对不对？所以像这样子的状况就要小心了。成龙大哥教的，你还记不记得？当他企图反弹，黑 K 棒的一半都没越过，那就不对劲了啦。对，所以你要小心，就是说这种利多满天飞的时候，不应该这样走，可是他却这样走了。好，我们来看。所以以上的标的呢都被卖掉喽。再回到刚刚上一页，三大讯号，麻烦您一定要盯着看。手上股票1000多档，没办法当他讲，您自己检查。所以呢，钱卖掉，转到下一页了。对，那你买安全的嘛，哈，还是有在地板上的，然后基本面有转机的。那第一个哦，它要符合一个信号叫长线大底型，越长越好哦，半年、1年、2年哦，就是一个非常大的底部，但它也不能永远在底部啊，它有讯号也有看到它准备要动了啊。那什么叫做准备要动了？第一个要出大量，又要大量。你看这个股票已经沉闷那么久了，对呀，那怎么突然有人要买？爹不疼娘不爱的，大家不理他了，怎么突然间有人买起来？对，所以那个大量不会是散户嘛，对吧？他那个突然的大量一定是有心人。或大股东、大老板，他比你早知道，因为全市场都放弃他了。早知道的人知道下个月有好事。对，所以长线大底部代表散户都不玩了，呀，没有人要做了。然后出现攻击大量，代表有人要开始进场了。呀，第三个大长红，就代表他真的要攻击了。符合这3个条件的股票呢，就是你现阶段比较安全的。3档档档看，来，请说。好，我们来看秦雅。秦雅是什么样的公司呢？秦雅其实它是韩国三星在台湾的代理商，所以他卖了很多三星的东西。所以哦，就来看三星股价。对，你看本尊嘛，哈，哇，我们之前不是什么日韩贸易战啊，打得很凶啊，韩国完蛋了啦。三星最近的股价创1年多的新高，你如果时间再拉长一点，你在时间再长，对，你看今年以来的新高啊。对啊，它整个突破哇，太猛了。好，所以你看，如果三星本尊股价可以创1、2年来的新高，那我呢是他台湾的代理商，对不对？那我的股价应该怎么样？要补涨啊！所以秦雅看一下，我口头报告哦，下半年不是推了很多的新机吗？三星的手机在全球的市占率依旧是第1名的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它有没有符合我们刚才的条件。第一个，它有没有长线大底？有。第二个，它有没有攻击量出现？有。它有没有连续长红？有。那就是啦。那等一下哦，如果这样连续长红啊，这有的正乖离太大，我要怎么去？你时间再长，你就不觉得它正乖离太大？时间拉长。对，再长。哦，这个根本就是叫做底部起涨。这样我懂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，你有的时候时间要抓适当。第二档。好，我们来看建汉哦。建汉呢，它是鸿海集团的，对吧？鸿海集团呢，过去啊，因为可能郭董参选的关系，所以呢感觉上整个集团的气氛很低迷，对，相关的股票呢表现都不好。可是呢，最近这一家公司哦，建汉，它是做网通设备，对啊，网通设备很多地方都有在用。然后呢，我们不是说最近因为中美贸易战，大家不是要逃离中国嘛？然后呢，赶快去什么东南亚、越南，刚才有很多资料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它的越南厂已经开始可以量产了。哇，好，所以呢，它现在是这样。重庆厂占了70%，这是在重庆，中国大陆的。好，那30%呢，已经在越南厂了。然后这个我要卖美国的，我就从越南厂出货。赞，这样会不会被课关税？不会啊，不会嘛哈。对啊。那我只要卖到非美国的啊，我就重庆厂出货。哦，这是不是很棒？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我都调整好了。OK。哦，卖美国的越南厂，卖其他地方的重庆厂。所以呢，整个。有没有出大量？你看大底型的出大量，有没有长红棒？长红棒，对不对？啊，今天还压回让你上车。我们今天罕见的成龙大哥的教学，还搭到市章的台商到亚洲投资。对呀，这就是趋势啊。越南、台湾，赞呐。对啊，所以像这样子的股票，你现在来做，总比这也是5G 概念啊。对不对？这是比较安全的5G 概念啦，跟其他的5G 概念可能要稍微做一个区隔。对，因为它是低位阶嘛，最后一档喽，佳世达。好，最后一档佳世达你想象不到，以前你想到佳世达，你想到什么电脑啦、monitor 啦，不是，人家现在佳世达第一个啊，他在大陆有开医院哦，大陆开医院赚不赚钱？赚钱啊！对啊，他们的医疗资源很缺乏的，14亿人口都会生病啊。对，他在苏州、南京都有民基医院，然后以这个医院为基础，医院里面用到的医疗设备都由佳世达来提供。
这样子啊。佳世达在5年内并了20家公司，这20家公司都是跟这个医疗设备有关系的。也就是说，它未来要舍弃消费性电子，往医疗发展。所以时间拉长来看一下，是不是长线的底部哦，底型。对。哦，果然。对不对？然后时间缩短。好，缩短。对，好。长红棒再短一点哦。好，再短一点。长红棒出大量，对吧？对耶。底部完成，长红棒出大量，然后整个基本面有所转机，而且均线刚刚纠结开麻花。对啊，所以你类似这样子的标的，资金摆在这边比较安全。好，感谢成龙大哥讲的真好。所以啦，在低档底型打出来，攻击出大量，配合长红棒。这样的标的，刚刚成龙大哥有说，为什么档要再帮您描述基本面？一，它的基本条件业绩是要好的，更搭配如果未来有转机，这样子不就 perfect 完美吗？因此资金在大挪移，您不能抓错方向，卖高买低，现在的流行您也要跟上步调。那么下个礼拜呢，薛哥请上来，下礼拜台股的步调又该怎么看呢？请问？你这不约而同，那个结论都一样啊，对不对？你看下周关盘重点，盘势将进入最后决战的关键时刻，就是10月啊，猎杀红色10月啊来了啊，下个礼拜就来了。但是重点是什么？留意个股震荡做头，也有打底。对。那我就讲，怎么这么奇怪？怎么也有做头跟打底，还流水相通，水车不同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时间，因为不是都是转折吗？对啊。有一批要从高档转下来，有一批要从低档转上去。对，成龙大哥的卖，成龙大哥的买。对，你看那个及时雨啊，对不对？成龙不是讲这个，就及时雨你就知道你的没混对，把头看成脚，把脚看成头，那个就很严重了哈。那。基本的情况是反市场心理操作为制胜要领。为什么做头也用利多给你赔，打底的用利空给你嘿，对，这就是差啦，啊，这主力都差啦，有差啦写它掠夺哈。那中性持股规避不确定风险，为什么要这个？这是奉劝各位，好，因为这个地方万一做错，好。它的有不可承受之重，这里做错的损伤会很大，因为那个大转折是大的，所以这个是良心的建议。好 ，OK， 刚刚炫哥这么一说，提醒您第一句话最重要哈。下个礼拜盘势进入到最后决战，因此会大扭转，多转空，空转多。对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呢？要怪外在环境了。您看一下今天晚上的欧美股，就算有一点点企图心，但是力道并不强。有坏消息吗？更多的吗？锁定待会的深夜新闻，感谢收看，祝您晚安，我们再会。